居然不是金色，拼装 GK 拂晓199开卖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模型最前线，前方记者夏亚带来报道。新厂8只鸟科技最新公布，奥布之光它来了，分为普通版和豪华版。普通版199，包含单主体和双装备，空战背包和太空作战背包；豪华版299，包含双主体和双装备，可以实现双装备搭载。预计2025年第4季度出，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会尝尝咸淡吗？大家喜欢视频的话，多多点赞关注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